在百城的摊位哈，还正在生产的油皮包酥哈，这个蛋黄酥的生产实况哈，这套设备啊，其实很简单哈，小包馅机啊，经过这个擀酥机啊，两道的擀酥哈，可以成为我们啊节省手工好自动包酥的一个起酥动作啊。那各位可以看到哈，我们最后一道哈，为了要保有传统手工的一个口感啊，我们请黄师傅哈。黄大师来做一个包馅的啊，一个成型的动作啊。走过路过千万别错过了哈。我们现在在做这个广式月饼哈，包蛋黄的一个生产的流程哈，广式月饼生产的流程哈，由百城588的机器啊，自动包馅啊，还有包蛋黄啊，自动包馅还有包蛋黄。